水总算是退了呀，出发，呼呼呼，需要把屋顶全拆了吧，是个大工程啊，真的不需要老君的赔偿吗？放心吧，爷爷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我都会修好的。四方欠。哟呵，这样家里变亮了好多呢。那要不要给你修个露天厨房啊？不要，空调不在的时候会热死的。不过这天看起来还是很热呀。小白，好，我来打扫，你去大吉家买两个西瓜吧。好，好啦，走吧。牛一早。哇。早安。我姓迪琴。前面就到了哟。哪里走？阿根让你们种树的吗？欢迎光临，这边请。还是先不扫地了，小孩要看好笔记哦。这两个可以吗？大吉哥挑的就可以。就你们在家吗？阿爸他们去田里看瓜苗了。叔叔走了，这样就没问题了。谢谢大吉哥，走吧。嘿咻，嘿咻，他们呢？嘿咻。找到笔记了吗？那我们也快回去吧。什么情况？
呜呜呜